哎呦，你别来问我，我没主意啊！哎，嗯，是上姨家的人呐。太极，十年以前，我躲在您的袍子下面，您牵着我的手送到上姨的屋里，您对我说：“这么小的孩子不该死，大恩不曾忘，善祥来给您磕头了。”哎呦，都长这么大了。啊，你看，你要不说，我还真记不清了。我蒙您的恩，未曾报答。我想到您身边，生生世世侍奉您，做牛做马也高兴。你先起来，先起来啊！其实，上姨家里的人，做牛做马就不必了，啊，不过你看看我，这又老又胖，其实宫里头倒是也没劲我再娶个嫔，不过，我确实是这个精力日衰，对这个也没什么兴趣了。啊，对了，关键的是太子妃呀，这你明白呀？我是怕你日后过来了受气。太子爷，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起来吧，啊，回去，这话。就当我没听见。太子爷，我是说我想……哦，我知道，知道你要想什么，啊？哎呀，我也知道啊，我这个人呐，厚道，心善，好些个人呐，都想跟着我。可是无奈呀，身子骨真是不行了。到时候我跟你姑姑说说，难得你这份心啊，让他把月例银子给你往上提一提。太子爷，我是想进来侍奉太尊的。哎，啊，你是？哦，好啊，哎呦，不过你这问我没用啊，这小子他要自个儿选，而且这事儿是太子妃还有你姑姑操办的，你还是回去吧。善祥，先行告退。皇甫大人，徐斌啊，你回福建吧。这个女孩的事儿，你别再管了。把女孩杀了，处理干净，以后这个地方别再用了。慢着！要想杀她，得过我这关。孙瑜十年没杀人了。可没忘了魔戒。
王福先生，你只当他是一个不懂事的孩子，放他走，走得远远的。我敢保证，他什么都不会说。我孙宇把命赔你。锦衣卫黄大人许了你什么？当初我既然答应了他爹，我就会拿命来护他周全。今天我不能不动手，来吧。其实顾晚铺早就已经暴露了，约我去喝酒，去听雨轩，那里锦衣卫早就已经层层密布了，他们完全知道，如果我们强行动手的话，我们就只能陪葬。爹，你还记得那把钥匙吗？那把钥匙是皇爷给的，他能打开锦衣卫赵玉的后门。其实皇爷早就算得清清楚楚的。如果黄大人是朱瞻基，皇爷，你知道他是谁？他知道我们的一举一动，他是在拿我们的命赌博。这样讲也不算错，当真聪明。徐斌，你要是动这个姑娘，恐怕我也要站到她这边。利用夺权来扰乱朱棣一脉，听上去可行，实则更容易让人利用。那皇爷要是真当上皇帝，反手剿灭我们，如同踩死蚂蚁一般。要杀朱瞻基，不是不行。都下去吧，说来听听。既然他认为你已经实时的被他骗了，何不再接近他一次，动手杀了他？将来他大婚册立太孙，夺权的乱象就不会再有，这是个机会。这两个浙江孩子送回去，住了不到两日就嚷嚷着想家，供你们劝他，还甩了人家一巴掌。哟，性子那么烈呀？是啊，我想太孙性子刚烈，哪里哄得了这种小性子的人？那是，做我的儿媳妇儿还动手打人，那是连体面都没有了。山东安徽的秀女也快到了。最近外面有什么传闻吗？老爷子就收了一个选，老二老三也不过问。宫里的那些内眷，是不是也没有人推荐？是不是看见太子爷最近不受老爷子待见，都落井下石啊？其实啊，瞻基大婚是小事儿，这平时太孙太孙的叫着，也没册立呀。如果这件事情办得让老爷子高兴，这太孙一册立，太子爷的位置就稳当多了。上义啊，你离老爷子近，多提携提携，到了那一天我们不会忘记你的。这都是皇上的恩德，太子提拔我，有什么才能让太子妃说感谢的话？您把话收回去吧，要不然我都不敢讲话了。妹妹啊，你是宫里的包公吧？随便一句脸就黑下来了，你可真行。不敢。册封太孙选秀女，是国家的百年根基。我们这些人是何等人，哪里有胆量敢预闻这些事情？没人敢。要我说啊，你身边的孩子可都比你懂。
漩涡里头养出一老婆来啊！你还没长大，你就要叼他娘的眼睛，你也配？你别打了，我怎么不配了？会顶嘴了啊？你长本事了是不是？你有本事你死在外头，滚！别呀，我可受不起。将来您成了秀女，当了太孙妃，我不得上赶着巴结着叫您主子，您都不能搭理我，我不还得死在您手里？来吧，您来坐这儿，来，我呀，给您磕个头，来，娘，你叫我什么？你就是我娘，我从4岁就来到了这儿，蒙您不弃把我养大，就算你要我死，我也不会多说半句。说得好听啊，您就是我的母亲大人，你就算打死我，也得成全我。你以为我没想着你？我无儿无女，要钱也没什么用。这些东西本来是留着你将来嫁人的，反正现在你已经长大了，翅膀硬了，拿来就走吧。我不走，我不要这些东西，我哪儿也不去，我们俩在一起一辈子，我哪儿也不去，我要和你在一起一辈子，好不好？你不是出息了吗？啊，我不让你选秀女，你记恨我了吗？生我气了吗？那我不拦着你总成了吧？没有，姑姑，我没有这么说呀。你别不理我，我不走，你别离开我，我不走，我不走。不是让你帮着翟聪吗？姐姐，这怎么跟他们说的不太一样啊？怎么讲？他们跟我说，你来上国做贵妃，锦衣玉食，每天吃饭的时候都是要看歌舞的。还有啊，他们说你从来不用洗衣服，衣服稍微脏一点啊，扔掉就是了。他们说，那到底是不是真的？怎么住得不舒服？他们没有告诉你大明朝的规矩吗？皇上喜欢吃我做的饭，所以你要多学习点，万一有一天他高兴了把你留下来了，妹妹，那才是你真正的活路。那你呢？我我都伺候他10年了，连面都没见上，所以啊，我今天就拼一次。你要进去了，可不要把我忘了。贵妃。上姨，我妹妹第一次做菜，想进去给皇上磕个头，成不成啊？这次阿鲁台部袭击辽东，想必是得了瓦剌部和兀良卫的支持，不然他哪有这么大胆子啊？我一直就说瓦剌部都是喂不饱的狼。
上次我就说了，回首就把瓦剌给收拾了，现在也不会有这么多烦事儿。皇上的意思还是愿意跟草原各部和平相处，共享安宁。那瓦剌没反，你把人家收拾了，那不是横生事端吗？瓦剌部酋长马哈木的孙子也先，据说英氏狼顾，马哈木偷偷从京城里请人给他孙子相面啊。知道算命的怎么说吗？啊，算命的说也先有帝王之相，这还了得啊？就冲这一条，也得出兵平了他。是啊，传闻而已，小孩子过家家还糊个纸帽子装皇上呢，一个江湖骗子能说明什么？皇上，说明他有不臣之心呢。对喽，要想让人家臣服，你就应该先有仁爱之心。哎呦，又来了，仁爱仁爱，就是因为你的仁爱啊，人家现在刀都架脖子上了啊。什么仁爱？说，接着说，老大、老二都说。皇上，我们这一次从河北出兵，出张家口，直扑阿鲁台老巢，现在就发函，让兀良卫驻兵30000，看他来不来。不来啊，先平了兀良卫再说。没错。别停着，说。没钱呐，爹。我们这次要追到沃难河畔。对。没钱。早到黎亭。对。没钱。你还让不让我说话呀？你说你的，我没拦着你啊。这次皇上御驾亲征，哎，没钱。行了行了，老大，你回家吃饭去吧。嗯，没钱。嗯，你吃饭都没钱。嗨，谁像你呀？你肯定有啊，对不对？你给我那每一颗金豆子都够吃一顿饭的。哎呦，你看老大啊，有这么阴人的吗？嗯，回头上我那吃去，肯定能吃顿好的。你去给爷爷办个事儿。遵旨。小声点儿。你到丹房御医那儿问问。爷爷，你哪儿不舒服啊？嗯，还不明白？明白什么呀？熊孩子，爷爷，您说的是真的？嗯，这么多年光顾打仗了，得多要几个。你今天看桌上的哥仨，我要赶过去，一巴掌一个，把他们脑袋拍到枪子里去。在我这卖嘴，爷爷您都听见了。嗯，老百姓说啊，不吃不聋不做阿家翁。我不装傻充愣，我得让他们早早气死。嗯，爷爷这回真要一个，我非得派阿鲁台部打穿不可。从辽东掳掠了平民，他们干什么呀？廖阳卫正赶上换防，全军覆没，都是我带出来的好兵。他们都战死了，对得起我？我还在这装傻，听你爹和俩叔叔放屁？爷爷，您是最英明神武的。呸！出征之前你得大婚，我已经叫他们去找人了，你看中的可以带来，在宫里住几天。我这不着急，我先给您抓药去。回来。哎，猴崽子似的，着什么急啊？嗯，这，别说我要。
今儿皇上临幸你，我带你去洗漱。别慌，记住今天的日子，以后啊，就是你的生日。可以了吗？别分心，古人学剑打工三个月才能射第一支箭，你太着急了。着急吗？哼，后腰硬得跟铁板一样，这还不着急啊？要想一击必杀，你得先看清楚箭靶在哪儿。我小的时候学剑，爷爷让我躺在床上，整日盯着一只蜘蛛看，一动不动，这一看就是半年。半年之后，这蜘蛛在我眼里大得像个锅盖。吹牛！我爷爷从不吹牛。正，再来。我说再来。我奉朝廷的旨意，彻查靖难遗孤入京刺杀皇上一案。姑娘，你当真以为我那么傻，那么有耐心？我这些天陪你玩，是为了方便办案。你家那个小店我盯了很久了，放出去的犯人在哪儿疗伤，哪个大夫开的方子抓的药，我都了如指掌。在我面前演戏，你还嫩了点儿。我教你射箭，你也给我指条明路，告诉我箭纹在哪儿。这是畜生，还是要杀人吗？你们都杀了那么多人。好，我告诉你。啊！你。忘恩负义呀、啊！你忘了吗？聂星他们是我救出去的。你是在利用我。哼，那你也利用我一回，完事儿放我一马。我奉命杀了你。哎，等等，我有遗言。你成亲了吗？没有。哎，还有一句。有完没完？我也没成亲，你把剑放下，我们好好聊聊。你剑法这么好，看来我不是你的第一任师父。皇太孙，皇大人，你聪明过头了吧？你认得我？刚刚认得。我劝你最好想清楚，你这手指一松，
你那些兄弟们的人头可就白长了。冤有头，债有主。靖难的时候，我跟你一样都是孩子，你的父母不是我杀的。你脑子里不会进浆糊了吧？啊！我还轮不着你告诉我。哎！我这个皇太孙，要是就这么被你给杀了，那我真是纸糊的了。这箭头是用梅金石做的，分量一样，可惜杀不了人。你我进场之前，我的锦衣卫弟兄们已经把这儿的家伙事儿全给换了。好啊，抓到女反贼一名，大胆刺杀皇太孙，给我拿了。是是。啊，行了，乖啊，别动啊。再接人短啊，以后连金豆子都没有了。嗯，怎么意思？听谁说的？你还没回来，人宫里都传遍了。这太子爷啊，到处嚷嚷，说老二啊有的是钱，见人就给金豆子，接人的短，打人的脸。哼，要这么说呀，还真没说错。还有话呢，这太子爷管着朝廷的钱，老爷子要一分钱都不给，全捂在手里下崽，气得老爷子呀都吃不下饭。那国库的钱是我自个儿的呀，啊，还什么老爷子气得吃不下饭？哎，就那一盘饽饽，他一个人全给吃了，我们哥仨是饿着回来的。你就听老二的吧，他要是能消停一天，我就烧高香了。你老挡人家的道，人家能安生吗？前两天老爷子说让他们去就藩，这下要打仗了，人家当然要跳着高打仗了。就藩这事儿，那就是老虎闻鼻烟，没那八回的事儿了。哼，我也看出来了，反正啊，谁干事儿谁挨骂。我这监国这么些年呢，人也得罪了，这身子也累垮了，现在老爷子是左边看我也不对，右边看我也不对，我想辞了这太子爷吧也不成。哎，你说我，哎，你认真听我说话行不行？别老逗你猫。你行，等什么时候老二当了太子，我跟你一块儿喂猫去。等他当太子，我们俩的命还没这猫好呢，谁听说过被废的太子爷能好好活着的呀？跟你没享着福，再把儿子坑死，姓朱的，你再不好好琢磨琢磨，下辈子你变老鼠我变猫，我天天咬死你。你看你这人说翻脸就翻脸，真是。你看看这白菜，哎，这白菜这就叫走投无路啊。我有路走。哼，还嘴硬。我斗不过你们，我被锦衣卫抓了，关到诏狱里，就算死了我也没什么可说的，我也不会牵累任何人。你们就算本事再大，生死我总还是能自己掌控的。你这就是做梦了。锦衣卫抓到的人，就算是阎王爷想收，也得看看我们答应不答应。放心，乖乖的跟我回去，帮我解了我爷爷心头的疙瘩。我不但不杀你，我还会重重赏你。金大官，我爷爷岁数大了，他害怕的是将来有一天在九泉之下没办法向朱家的老祖宗交代。
他是真心实意的想和建文好好聊一聊，化解仇怨。你们朱家的仇怨化解了，那我们的呢？我们父母的命就不是命了。你自己说，如何化解？你以为你的所作所为就是在报仇吗？你是被人利用了。你不过是你主子手里的一把破剑。哼，究竟是谁在利用你，怕是连你自己都不知道吧？哎，上次你帮我提诗，我还没谢谢你呢。所以这一次呢，我不打算把你送回诏狱里，我带你回家，在靶场跟你说的事儿，你想的怎么样了？你真的没成亲？哎呀，老百姓就是好，喜欢谁不喜欢谁都是自己说了算。你喜欢什么样的男人？我先说说我自己，我最讨厌的就是狐狸精。我就喜欢像你这样不爱吱声的，乖乖听话，黄大人会好好疼惜你的。那是当然，黄大人。突然就变得这么懂事了。哼，黄大人下车了。哎呀，一会儿见了我爹娘，我该说你是谁呢？太孙能来做客，不胜荣幸。我的人呢？打晕了，放在车后。请。从长城出到多伦，过完奈河，就这条路，这一带是阿鲁台的老窝。他再往北逃逸，那边的部族也不会容他。这个兀良卫会不会在背后捣鬼啊？我已经写信通知兀良卫备兵，把他重要的兵力都裹挟进来，不怕他不会全力以赴的支持大明。麻烦的是瓦剌，瓦剌，瓦剌还不足一万人，连一百副铠甲都凑不齐，小题大做。瓦剌出了个英雄，名叫马哈姆。听说他一个人带着十八匹快马在草原上横冲直撞，奉脱脱不花为汗，现在的实力已经和兀良卫不相上下了。草原上的英雄们接到马哈姆送来的一副弓箭，不管千里万里都会赶来为他效忠。哼，这小子来咱们大明放羊最好。嗯，老大不让我打，朕决心已定。朕不老，朕还能生皇子，仗着这管几年的家，啊，就拿着辛苦朕面前卖，蹬鼻子上脸，就知道哭哭哭，没骨头。哎，你不用紧张，我知道。你是太子府出来的属官，这关起门来说，你说这位置传给谁最好？啊，皇上圣明，太子既年长又贤德，东宫之位已定，
国家基业全赖皇上英明，自然是传给太子的。嗯，你还挺念旧情啊。臣蒙皇上太子信任，怎敢不念恩呢？那你跟他们不一样吗？觉得我老吗？不让我打吗？这个非臣所知啊。臣隶属兵部，问兵部的事儿臣知道，问其他的事儿臣不知道。哼，扯牛皮糖。嗯，你还不走啊？今儿不管饭啊？臣告退。小鼻涕，小鼻涕，皇上，啊，皇上，皇上在，皇上，那臭小子呢？这。找去啊！啊，是。吃饭吧。买什么？哎呀，嗯，是你做的。没有酒啊，还想喝酒？美死你！断头饭不都有酒吗？最后一顿了，好生伺候着。你以为是在皇宫里面还要找人伺候你？皇太孙，省省吧。嗯，你们反贼的日子过得挺好啊，味道不错。哎，落到我们手里了，心里怕得很吧？你要是难受想哭，哭两声吧。外面的人我不会跟他们说的。怕的要死。我跟你说个事儿啊。嗯。以后做盐卤鸡爪啊，放点醋，这样肉质更加酥烂，鸡爪的嚼劲更有嚼劲。那是你手指头，才不是鸡爪子呢。还想吃宫里的饭？我对你已经够好的了。你想想，在天牢里的时候，我病得死去活来的，你管过吗？你家皇爷什么时候来见我呀？我听说他总是躲在暗处，世人已神秘，出钱出力把你们这些靖难遗孤带到京城来。而且他对皇家的事情了如指掌，他是谁呀？嗯，你今天就是来见。
没有用，把太孙留在这儿，给我们也留个活着的机会。这个王八蛋，我又中了他的圈套。我是奉命行事，就算全军覆没，我也不能走。你得走。啊！去，把朱瞻基放了，保你一条命。不，爹，我走了，你和许斌怎么办？孩子，给皇帝做狗不自由，做反贼难道能逍遥自在吗？留一条活路，快去，别再想着报仇的事儿了。不报仇的话，我们在这里干什么？孩子，平时我斥责你胡闹，其实你是对的。你父母死在朱家人夺权的刀下，你不能再死了，你不能，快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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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